大语文千万字，逐工要和大家做伙来捌一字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字，咱做伙来看到这字就是老。老就是一款甜点心，甲蚵仔粉掺糯米了后，吹好色，做一块一块煎了后，搁再裹麦芽糖，裹土豆或者是白麻、乌麻，做各种的口味，像咱讲麻老、米老、土豆仁老。较早拢是过年过节的时才食会到，也毋过即马已经真普遍，真侪所在拢买会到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两个词。头一个咱读做米老，头前讲到一般用蚵仔粉，还有糯米粉做的，发酵了后变做面册，摕去煎做长条形。第二个词咱读做麻老，头前讲到一般若是裹白麻，就叫做麻老；有的是裹土豆，叫做土豆老；某个所在全部拢叫做麻米老、麻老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夹做伙。譬如讲，人咧讲米老是一款古早的淡产，真侪所在拢有咧卖米老，嘛有人伫咧卖麻老。另外，家人庙口有出名的麻米老。今仔日小解这一字老，提供予大家参考。